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最近咳嗽的人越来越多，连刀片伞也出来了，药也吃了，却也不怎么管用，真的是钱花了，人也受罪。这个时候建议大家要多喝白色的汤。中医认为白色入肺，因为白色的食物与肺脏五行相合，符合中医五行理论，是最养肺的。其中《黄帝内经》上就有记载，肺者，相府之官，自节出焉。也就是说，肺相当于宰相的位置，可以起到协调百官的作用，所以保护好、养护好肺脏至关重要。今天就分享一个润肺汤，食材几乎家家户户都有，而且超市里也能买得到，做法也很简单，营养又好喝。一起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作为一种常见的水果，不仅味道甜美，而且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。在中医理论中，雪梨被认为具有多种功效与作用。第一，雪梨可以润肺止咳，雪梨性寒，具有清肺化痰止咳平喘的作用，对于肺热引起的咳嗽、痰多等症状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二，清热解毒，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可以用于辅助咽喉肿痛、口腔溃疡等热性疾病。第三，滋阴润燥，雪梨富含水分和多种维生素，具有滋阴润燥的作用，对于因干燥引起的皮肤瘙痒、干咳等症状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四，降血压，雪梨中的果胶和多种微量元素有助于降低血压，对于高血压患者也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第五，助消化，雪梨中的膳食纤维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消化功能，缓解便秘的症状。第六，增强免疫力，雪梨中的维生素 C 和多种矿物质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抵抗力。第七，抗衰老，雪梨中的抗氧化物质有助于抵抗自由基的损害，延缓衰老过程。第八，美容养颜，雪梨中的多种营养成分有助于改善皮肤状况，使皮肤更加光滑细腻。雪梨切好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2块陈皮，陈皮又称陈皮香，是一种很常见的中药和调味品，在中医学中有着广泛的应用。它具有独特的风味和芳香，不仅可以提升食物的味道，还具有一系列的功效和作用。它对我们的脾胃也有很大的益处。一起看看它的具体功效有哪些。第一，祛痰止咳，陈皮含有芳香油，能够起到祛痰止咳的功效，尤其是对于痰多、咳嗽、咳痰不易咳出的症状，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二，理气消食，陈皮具有理气消食的作用，能够改善胃肠不适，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缓解胃胀、食欲不振、腹胀的症状。第三，安神镇静，陈皮具有安神镇静的效果，可以缓解焦虑、烦躁、失眠等神经系统症状，有助于保持情绪稳定和提高睡眠质量。第四，消炎杀菌，陈皮中的柑橘皮苷具有抗消炎的作用，可以减轻炎症反应，对于口腔炎症、皮肤炎症有一定的杀菌和消炎的作用。第五，缓解胸闷胸痛，陈皮有活血化瘀的功效，能够改善胸闷胸痛的症状，尤其对于冠心病、心绞痛等心脏疾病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第六，促消化增加食欲，因为陈皮含有类柠檬苦素，这种类柠檬苦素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进而促进消化。另外，陈皮还含有挥发油、陈皮苷、维生素 B、维生素 C 等成分，它含有的挥发油对胃肠有
温和刺激的作用，可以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排除积食，增加食欲。第七，去腥，可增加菜肴的美味。陈皮的苦味与其他味道相互协调，因此可以用于烹饪菜肴，改善味道。不但可以去除鱼肉的腥味，还可以使菜肴特别可口美味。第八，消除肠道积气。陈皮对于胃肠道平滑肌有温和的刺激作用，可以促进消化液的分泌和消除肠道积气。综合上面所述，陈皮主要是对于脾胃还有止咳化痰比较大的作用，不仅可以促肠道蠕动，还可以消除肠道积气。最主要，陈皮具有祛痰止咳的功效。陈皮洗干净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片甘草。甘草为豆科植物甘草、光果甘草和藏果甘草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清热解毒。甘草具有甘而平的性味，入脾胃肺经，可以补脾益气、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缓急止痛。第二，调和诸药。甘草的解毒润肺的功效，可以解除体内的毒素，同时也可以缓和其他药物的烈性。第三，抗菌消炎。甘草粉也可以治疗一些皮肤的炎症，具有预防人体皮肤病的发生，对口腔炎和口角炎也有预防作用。第四，调和药性。甘草具有平喘止咳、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可以减轻药物本身的药性，减少对身体的伤害。第五，保护心脏。甘草对心脏有保护的作用，可以降低药物对心脏的刺激。第六，补脾益气。甘草味甘性平，具有补脾益气的作用，临床上可用于缓解脾胃虚弱、倦怠乏力、心悸气短。甘草放入水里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再加入10克冰糖，再加入500克开水，上盖子煮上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煮好的雪梨水盛入碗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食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